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布丁的妈妈。秋冬季节温差变化比较大，宝宝很容易感冒咳嗽。这个时候可以吃些什么辅食呢？今天就给大家推荐这款金桔雪梨汤，适合感冒不爱喝水的宝宝，大家可以收藏备用。首先将准备好的金桔放入碗中，加入盐，再倒入清水泡15分钟，再清洗干净，切成片。我每天都会更新布丁喜欢吃的辅食，喜欢的可以点赞、关注、收藏哦。然后再用刀剔出金桔的籽儿，将准备好的雪梨去皮，再去核切成大小合适的块儿。金桔和雪梨搭配可以清火清肺，味道酸酸甜甜的，宝宝也很喜欢。先将雪梨和籽儿放入锅中，再放入金桔，加入几颗冰糖，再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过后，再转入小火慢慢熬煮。将金桔和雪梨熬煮软烂，就可以盛入碗中，放凉过后，宝宝就可以连着果肉一起吃。也可以将剩下的汁水倒入保温杯中给宝宝喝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喜欢的可以点赞、关注、收藏哦。我是布丁妈，育儿辅食就找她。